识分享，分享知识。大家好，本节课我们来学习一下混合工具的用法。在我们工具栏的下方，吸管工具的右侧就是混合工具。它的这个小图标好像是从方形到圆形的一个混合的过程。大家可以先打开卡通房屋这个练习文件。我现在希望制作的就是天空的这种光芒的效果。这里我已经准备好了两个类似于矩形的形状，那么我希望从这个形状渐变到这个形状。我现在可以使用混合工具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当我将光标放置在这个形状上的时候，那么光标的右下角会出现一个星号，代表我们现在可以开始创建新的混合。我在这里进行单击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当我将光标放置在右侧的图形上的时候，那么光标的右下角出现了一个加号。我在这里进行单击，这样中间出现了两个过渡的图形。假设我现在希望中间的这个图形多一点，我既可以点击对象混合选项，那么我也可以在选中混合工具的同时按键盘上的回车键，这个时候会自动弹出混合选项。我在这里设定为指定步数，勾选预览，选中上面这个数值，按键盘上向上的箭头，直到我觉得到达一个比较合适的数值之后，我这里点击确定。好，现在我点击选择工具，选中这个混合，点击外观面板，将它的不透明度降低，因为我希望它和背景能有一些融合的效果。另外，我希望将这个混合限制在这个画板范围内，所以我现在可以首先创建一个矩形。好，然后选择这个矩形之后，选择后面的这个混合对象，单击鼠标右键选择建立剪切蒙版。建立剪切蒙版之后，它会跑到所有图层的最上方，相当于我们又新建了一个剪切组对象。这个时候我可以按 Ctrl X， 然后选择背景蓝色天空，按 Ctrl 加 F 贴在背景天空的这个前方。好，本节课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观看下节课的内容。